等一等我们啊。谢谢啊。哎，保罗啊。哦，你到了，来来来来来，这边逛逛吧。快点，就是这里呀、啊。走走走、啊，进去了。欢迎董事长。哎呀，欢迎董事长。上海真气派啊，哪里有打仗的样子？大炮加鲜花的。各位，都散了吧。好好好好好。徐太太。啊。走了走了。老徐，我给你带回来。他如果敢欺负你，尽管告诉我。谢谢谢谢。哦，有件事你一定要帮忙啊。董事长，这次如果再找不到女朋友，我是要受到处分的了。说什么呢？啊，没什么，没什么，请，请、啊。您请。宝洛，颜色喜欢吗？喜欢。我心里有数了，下次按这个款式再多做几件，挺好看的。姐。从小到大，都没有人这么关心过我。见真好。哎呦，至于吗？不就是做件衣服吗？不至于哦。回头我跟许太太说说，她认识的人多，帮你找个好人家。姐，我不嫁，我这一辈子都想和姐在一起。又讲傻话了，这种事情怎么能耽误的？听姐话吧。尝尝这个蜜饯，啊！哎呀，这是别人送给老徐他们老板的，来，没想到人家不喜欢，便宜我们了。老徐的老板很年轻的，是全香港最有钱的钻石王老五，是吗？这次来上海啊，说是来做生意，其实就是来玩的。怎么样？有空让老徐介绍你们认识。徐太太，我就算了吧。不过有机会的话，介绍给我们家保罗吧。嗯，你看你，你这个做姐姐的，总想着妹妹。那保罗的事情，您就费心了啊。哎呀，你放心放心。董事长，哎，你看一下啊。算了吧。董事长，为什么？还是见见面再说嘛。哎，我太太说，保罗小姐人很大方，嘿，也很正直，嘿，长得也蛮好看的嘞。哎，公司事情太多，来上海说是散散心，可是忙公司的事情都没有忙完，算了吧。哎呀，公司的事情我来安排，总可以抽得出时间嘛。董事长。哎，这也是我太太的一片心意嘛，啊，好不好啊？要不我们先下去吧？不用了，小姐，这段路我熟，一会儿就该下坡了，马上就好了。你稍微坐一会儿啊，马上就好。那宝宝，我们等他一下吧。反正现在也找不到车子。哎呦！哎，对不起啊，我车坏了，马上就修好了啊。呀，我们把车子挡住了，我下去说一声啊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车子坏了，您先等一下啊。我们车子坏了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啊。姐，要不然咱给他让开，我先下车。你别动，保罗，你等一下嘛。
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你坐着，保罗。师傅，你慢点修啊。小姐们，坐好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快把车放下，我们要下车。不用下。你再撒野，我们就喊巡捕房了。喊呢？你看他们是信你的，还是信我？坐好了，要下坡了。姐，你开门。哎，你们怎么一个都不哭啊？我们为什么要哭啊？放我们下来。先生，请让我们下车。你们去哪儿啊？我送你们去吧。我们才不告诉你，休想！伙计，他们去哪儿啊？前面那家咖啡厅。好嘞，小姐，坐稳了啊，加速了。哎，我的车！哎，放我们下来。坐好啊。反正不像正经人，我倒是觉得他在跟我们开玩笑，只是太粗野了些。态度野蛮在其次，关键是不怀好意。对待这种人呢，最好的办法就是不理不睬。姐。我能坐下吗？这个咖啡厅座位很多，我没有请你过来坐啊。我们一定见过，不然机缘也不会这么巧合呀。服务生，我们结账。已经结过了。素昧平生，诚请不起。要走啊？走吧。反正以后我们还有机会见。请问小姐芳名？在家。先生，要打烊了，真对不起。这么早？现在是战争时期，为了大家安全起见。他们喝得很热闹吗？日本人那就得干活。中国人不行。中国人，那就得干活。这是你的土地，你的家，你怕什么？混蛋！你都亡国了，还在这里充当好汉？不能抓我！为什么？我是英国公民。那把这几个闹事的日本人带走！是，走，走，走，说的快点！起来，走，走，走啊你，走，走！哎呦，我的酒店哪！这下全完了！我的酒店。这赔给你。你看我这个怎么样？
怎么样，不错不错。哎，我呢？什么？哎呦，宝洛，这平时不打扮看不出来，这一经打扮啊，真是仙女下凡啊！是啊。哥哥嫂子们就穿这身衣服出门是吧？啊啊，这怎么不好吗？我们可是把老家底儿都穿出来了呀！就是，不是不是，就是会不会不合时宜呀？ 没有关系的，只要保罗吐吐就行了。哎呀，昨天喝多了，现在还没有醒啊。哎呀，我怎么办？我不好叫的啦。这样啊，你们先去饭店。好，好，好。来，点菜。谢太太，不等范先生了。不用等了，他这个人不讲究，从小在国外长大，随意的很。<笑>我知道。 徐太太说的对，这个外国人呢有外国人的习惯，和我们是不一样的啊。来来来，好，我看看啊。保罗不着急啊，我们边吃边等啊，随便点啊，想吃什么点什么。来一个酱板虾。随便点啊，我做主。好。先生好。好，你好。哎，啊。 怎么是这么一群人啊？哎，这个我走吧。哎哎哎，董事长，董事长，董事长，哎呀，你看这不是照片上那些人啊？哦，算了，不进去了，你就跟他们说，我太忙了。哎呀，董事长，既然已经来了，还是进去坐一下吧。算了吧，不想进去，懒得应酬。好，那我们先走啊，好吧？好的。哎，哎哎哎。 诸位，啊，柳岩失礼，实在是对不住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该罚啊！诸位啊，董事长是金太多啊，实在是对不起了。老人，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就是范柳岩范先生啊。这位呢就是白府的戚小姐保洛。你好，好，大家好啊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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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范先生啊，不好意思问您一句，您的头怎么了？啊，不小心撞到门框上。看样子呀，这范先生。 是很有青春活力的，我现在呀是想撞，也撞不成了。就是，我说过的，我们会碰到。对不起啊，我应该叫哥哥吧？哎呦，三哥。哎呀，来，这个许家呀，又大又粗，上海市面上已经很久见不到了。啊，只是见过，并不认识。 是的吧？哦，对，哟，这可不是一般的缘啊，比写书还巧呢。三太太、四太太啊，一定要喝一杯，来来来，喝一杯，喝一杯，喝一杯，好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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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哥哥嫂子们都来了，我这个当姐姐的也来了，我们这边倒没有关系，徐太太怎么办？是不是徐太太这边也要发一杯啊？哎呦，我就免了啊，范先生啊，是徐先生的老板，免了免了。好，我喝。不过六小姐，你该赔一杯吧？要赔也不应该是我赔，应该是宝洛赔吧？ 哎，对对对，宝洛，快，对啊，喝一口，喝一口，我得意思一下，哎，就喝一点点，哎，喝吧，就一点点也行，对对对，李边请，李边请，来，李边请吧，好，这边请，跟着我来，好，哎哎，坐好啊，坐好啊，里面请。 这边这边，跟我走，跟我走啊！董事长，这边请啊！好好好，你也坐，坐坐。好好好，哎，大家先坐一下，我呢去开两瓶红酒，再搞一点水果过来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啊！稍微坐一下，我们就邀你什么跳舞，好不好？徐太太，啊，我们先舞一曲，做个表率，好不好？我啊，哎呦，好久不跳了，有点生，跳慢一点哦。放心，我会带你。
徐太太跳的真是好了，我哪里值得赞扬呀？只怕是委屈了范先生的舞姿。徐太太这么说，我下回还敢请您跳舞吗？其实跳舞啊，不过是运动。是啊是啊是啊。保罗小姐，可以请你跳舞吗？圈圈，对不起，范先生，我不会跳舞。说实话，这连剑还是第一回呢，实在对不起。 没关系，我可以教你啊。保罗，就让范先生教你啊！我学跳舞只用了一天，你那么年轻，恐怕一下午池就会了。不行，真的不行的。七妹啊，范先生既然要教你，你就学呗，无非是跳舞，范先生又不能吃了你。保罗小姐，我带着你跳一支。嗯，快去，去呀，去呀，七妹，去呀，跳吧，去吧。 跟着他就走了。嗯，对不起啊，没关系的，抬起头来。对不起，不行，真的不行。 范先生，对不起，我先回去了。哎哎，看来白家女眷还真的是不会跳舞。保罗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刘松，范先生还没请呢。哦，我以为都不会跳。刘松小姐，来跳一支。对不起，我的礼数算尽到了。哎哎，六妹，你可不能不跳啊！ 要是不义，咱白家可就丢人了。六妹，不能让他太看不起人了。卢素小姐，跳一支吧。那好吧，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哎，好。我们白家虽然是老派人家，但是当会的东西还是会的，不会像某些人那么张扬。 喂，你好，请问找谁？烦请找一下白府的六小姐。啊，请稍等。谢谢啊。七小姐，七小姐，七小姐，我是阿花，七小姐。什么事？七小姐，你的电话。啊，我的电话？是位先生。先生，会不会是那个人？ 喂，哪位？范柳园。你好，范先生。请问范先生有什么事吗？有啊。我可真是没用啊，准备了一天一夜的话，可是一听到你的声音，要说什么就给忘了。
知道为什么就想到去无常了。不然，但是吃饭就散了，对白小姐了解的也就不会更多。我已经很长时间没有见到令我眼前一亮的女子了。说像蝴蝶一样起舞，那已经对别人形容过了。如果白小姐不介意的话，就把这个当作题目，许我时间。我自信会有一份满分的答卷交给你的。范先生，你找的是我姐吧？是保洛小姐。对不起啊，我以为你是刘素呢。范先生，稍等一下，我帮你去叫他。保罗，你的电话。哎，保罗。谁打来的？你接了就知道。喂。喂，啊，刘素小姐。范先生，刚才你跟我妹妹都说了些什么呀？刘素小姐，你听我解释啊。范先生，我要告诉你，我们白家虽然是老派人家，可不是被你戏弄的对象。刘素小姐，你误会了。请听我解释，是这样的。你不要解释了，希望你以后不要给我们家打电话。再见。哎，这你怎么跟范先生这么说话呀？六妹，你这不是把宝路的后路断了吗？就是。别的我们先不说，你怎么可以一口气回绝人家范先生呢？亲密还是有可能的呀，你不能这样。对呀，一平日里对亲密的好都是假的嘛，也太过分了。嘿，这府上是你做主吗？搞不明白了，你说我们还能留他吗？我告诉你们，这是我的家，谁也别想轰我。还有，我告诉你们了，理也不是你们讲的这样。对七妹好不好，我心里清楚，你们心里也清楚。你听听，哎，你，哎呀，你到底是怎么了嘛？一上午就跑到这里来喝闷酒啊！哎，你说你又不说，闷在心里面，是不是和白家闹得不愉快啊？这世上不愉快的事太多了，喝吧。哎呀，你少喝一点嘛！哎呀。白家的人会有这么大的力量？哎，可真是把我给搞糊涂了。白公馆电话我打过了，结果被那个白家六小姐给骂了一顿。哎，这个六小姐很厉害的。我很奇怪呀，一个无时无刻不再抢白我的白流苏，为什么就给我留下那么深刻的印象？上海那么多的殷勤女人，没有一个给我留下印象，就偏偏是他，一个完全对我不屑、不把我当回事的人，就那么让我记住了他。我跟你说啊，越是吃不着，哎，就越想吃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也许过两天你就把他给忘掉了。老雪，你错了。我不是一个好忘的人。自从红莲死了以后，我的心也变得像铁石一样硬。怎么可能被这么一个女人给刺痛呢？算了，我还是回香港吧。四嫂，喝口茶吧。哎，六妹呀、啊。
你说这事儿，我想了好久了，总是不好意思和你开口。四嫂有什么事尽管说吧。哎，这孩子说大就大了，可是我们一家老小还要挤在一间屋子，读书写字啊，睡觉起居都不方便。你看，这万般无奈，我才来和你说。找我到底有什么事儿？那我说了，你不要生气啊。你能不能把这间屋子腾出来，给金枝金蝉来住啊？一是为了读书方便，二是金枝金蝉已经要到出阁的年纪了，这自己要有自己的绣房，没人上门提亲，白家也有脸面呀。四嫂，这个房间我从小住到大，你让我腾房间？哎，六妹，你听我说呀，这不是我一个人让你腾的，你三哥、三嫂、四哥，哎，都是这个意思，只是他们不愿出面而已。好久没开这屋了，刘小姐，您看这屋子干什么？我只是看看。白安，你说这儿能住人吗？住人不行，这房子是漏的呀。刘小姐，干别的还行，住人怕是不行啊。哎，刘小姐，住谁呀？住我呀？啊，那不行的。哎，刘小姐，一定不行的。徐太太，我柳元啊，有件事情你一定要帮忙啊，想方设法让白流苏来趟香港好吗？徐太太，香港就不去了吧，要散心，上海这么大的地方也够我散心了。那是不一样的，上海是住惯的地方，香港你没去过，去新鲜的地方才叫散心。徐太太，我没有那么多钱可以出远门呢。哎呀，你这个人真是死心眼，对别人大方，对自己小气。好，那我也不出钱，让老徐公司出。老徐公司？我是他们什么人呢？人家凭什么给我出钱？你是老徐公司家属的朋友，那就让他们出。你今天叫我出来，就是为了说这件事情吗？这事还小吗？哎呀，你就看在老朋友的面子上，陪我去趟香港。不去不行啊？不去不行，不去我要生气的。好了，我去就是了。去吧去吧，好吧。小姐，小姐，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？小姐，你这也是去香港吗？是。经常来吗？没有，初次来。
你看，一船的美人，就属咱们流苏啊最抢眼了。哎，应该修改一下，一船的女人，哎，就咱们流苏是一个美人，所以才这么抢眼呢。是啊，就一个美人，怪不得自己的先生也还要看呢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，哎，太太，我想如果算上你呀，哎，你和流苏两个环肥燕瘦，还真有的一比嘞。来来来来来，快一点啊！好，哦，车在那边，司机小心点。哎，苏啊，房间的号码130，记住了哦。好，记住了。刘苏小姐，我还以为这个时候你在上海，没想到我们会在香港不期而遇。我们的不期而遇还真的很多。人生最有意思的莫过于不期而遇，这种时刻有句话应该怎么说来着？最是风雨故人来。范先生，好久不见，国文大有长进呢。不过好像是错了一个字，最难风雨故人来。对，难，难字用得好，不难怎么会有味道。刘苏啊，你还好吧？呀，好，徐太太，你没去新加坡呀？好，没去，正好碰到白小姐，真是太巧了。是啊，是很巧的，徐太太啊，巧就巧在范先生就住我对面。哦，好，哎，这个董事长，我们出去抽根烟啊，抽根烟。本来我是不愿意请徐先生吃饭的，但是徐太太来了，我是一定要请的。你真不会说话，饭都要请了，你还说不愿意啊？你好，徐太太。这位就是白流苏白小姐啊，这是我的好友邱律师。哎呦，白小姐，幸会。您好，邱律师，谢谢您的盛情邀请。哎，不客气，小意思。幸会。幸会，幸会，已经幸会过了，出去。非常幸会。哎呀，放手吧。哎，在哪边坐？小范还没有来，他要是不来最好。老邱请客，我怎么好不来呢？范先生。哎，坐坐坐。哎，小范，你跟徐先生，你们两个换个座位。坐坐坐坐。为什么要换座？等下我们俩吵起来，隔着白小姐不方便。我今天不跟你吵架。
我跟你吵啊？邱先生，啊，你为什么要和范先生吵架呢？啊，白小姐，你不知道，他是做律师的，离了吵架活不了。哎，小范，我刚跟白小姐认识，你怎么就说我坏话？你这人不厚道，不厚道。白小姐，过一会儿我个人还想请白小姐单独去喝杯咖啡。为什么我们不能去？范老员，你就不能照顾一下一个王老五孤独的感受吗？好呀。当时啊，我就知道这个案子的关键就是制度，啊，不是香港的制度，也不是印尼的制度，而是他出生地大英帝国的制度。于是我就鼓励他去找出生证明，就这样打赢官司了。邱先生，啊，时间不早了，啊，我想先回去了。不不不，还早着呢。如果晚了的话，我送你回去。哎，这里的鸡尾酒很有特色，你应该尝一尝的。邱先生，不必了，我亲自为白小姐去端来，你一定要尝一尝，我亲自去端。时候不早了，刘苏，我送你回去吧。这座教堂已经很久了，不知为什么，我每次看到它的时候，就会想起“地老天荒”这类的话。要是有一天香港毁掉了，什么都完了，烧完了，炸完了，塌完了，说不定这座教堂还会在这里。为什么会想起说这些？现在在打仗啊，香港还是很安定的。或许只是暂时的，早晚要打起来。想到这些，会不会觉得一切都无所谓了？什么事情都可以不顾忌了？哪位啊？小姐，送早餐呢。不用了，我自己会去吃的。小姐，有人给您订了早餐，小费也付过了。小姐，请慢用。怎么了，邱律师？邱律师怎么了？他是个多情的人。我看天底下有比邱律师更多情的人吧。我是无情的。你看自己倒蛮准的。范柳园，走。
不公平啊！你还像不像个男人？我真是不信，那天你怎么会看出我会跳舞的？因为常去跳舞的，就算坐在那里不动，可一个眼神、一个动作都会传递出来的。所以那天，你谁都请，就是不请我。我有吗？忘了。当然有了。你很希望看我们白家人出丑吗？那你把我想歪了。其实我是……是什么？其实我在想，一旦要请到你，你就一定会跳啊。没想到你那么有心计啊。不然，我们怎么能接近呢？还因为这样，我把保罗给伤到了。你真让人生气。也可以生出些别的情怀吧。我真是想不明白，白翰林家女儿怎么会出了一个像你这样的时尚舞者？刘苏，请你来香港，我是真心的。我想到了，谢谢。不用谢。我喜欢你。谢谢你。我说不清楚这是为什么，我也不想弄清楚这是为什么。男女之事，率性而为。人生在这种关键的时刻，说来说去，无非是是或非的判断。其实事后没有人会知道哪个是更正确的。不要说了。我明白，自古以来始乱终弃的故事太多了。我知道那很轰轰烈烈，我没有资格以是非来论他们。但有一句话，我想说出来。我经历过一些事情，我现在就是有轰轰烈烈的心，也没有轰轰烈烈的力气了。我想要一个结局。喂。四哥啊，怎么了？你大声点说。你们怎么能让他一个人走呢？现在兵荒马乱的，你们为什么不去送送他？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就这样吧。保罗，请问一下，我订的船票有消息了吗？啊，白小姐，现在船开的很少，我们正在尽力，一旦有了，一定会给您留的，请您谅解。啊，你真这么忍心让我淋着雨吗？
怎么，一个人在看鱼啊？我没有看鱼，只是随便听听。这样的鱼只听不看，可惜了。范先生真是越来越有情致了。这样的伞，伞下这样的人，不得不养。天气闷得慌，刚才我们把船开到青衣岛去了。青衣岛，还真是有青衣花旦的。好的人，都是些玩耍的朋友。他是名花有主的。可我老看见你和他在一起吗？哦，这么说，你这两天一直在看什么？你好像总是带着他在我眼前转。我以为……以为我们是情人？那倒没有。我以为你带着他转，是转给我看的。我就是故意的，带着他转给你看。我想让你吃醋。吃醋？嗯。然后呢？然后让你爱上我。再然后呢？然后相爱。就这样？就这样。我喜欢你。我曾经想过，如果几天不见你的话，会不会把你给忘了？但是今天在雨里，我一看到你，我就知道我放不下你。是不是因为看见我，让你想起了什么？你真的让我想起了红莲。可我不是红莲，我要让你失望了。徐太太呀，你怎么没有开灯啊？我在门口敲了有一会儿了，你没有听见啊？我在看雨景，看迷糊了。快请进来吧。哎，你们家布置的怎么样了？家具刚搬进去。时间过得真快，我想走还没有走成，你们家都布置好了。你和柳原，你们怎么样了呀？来时怎么样？现在怎么样？没怎么样。那你这么走了，不觉得空吗？不空，反而更踏实。哎，我真是想不通你啊。嗯，柳苏小姐，听说你要走了。是的，我在等船票。我想尽快回到上海。其实最早范柳原之所以对你有印象，是因为你总让他想起红莲。我知道，我是在代替一个死去了的人在被他欣赏。你不愿意这样？为什么不可以呢？邱先生，我这个人这一辈子可能只能做白流苏了，做不了别人。别说一生，一时都不能。那我想反过来问一下，你喜不喜欢范柳原？要说实话。我喜欢。既然你说你喜欢了，那你为什么不能为你喜欢的人做一点牺牲呢？就是让他先因为别的什么不相干的人爱上你，然后再因为你而爱上你。就这样吗？
就这样啊？这样我会觉得自己像个小偷，在偷人的前情来为自己做铺垫。我不能够这样，我想让他在感情上把我跟别人区分开。白小姐，我知道我为什么会爱上你了。邱先生，不，真的是因为你有非常高品位的理智。我也从徐太太那儿听说了一些你的故事，有时候我想，生活已然这样的对待你了，你居然还有这样的心性，这真是让人着迷。所以，我没什么可说的了。邱先生，我们会成为好朋友，对吗？一定，最好的朋友。你不接电话，你真是折磨人呢。还不是死生契阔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可以随意一点，在那样的生活过后，但你总是想的与我不一样。我想到过放弃，可又被放弃这两个字折磨着。我想让你快点走，却又不知你真走了，我会怎样？姐，你后不后悔从香港回来了？有什么后悔的？我要是为了锦衣玉食，他要什么我就给他好了，我还犹豫什么？人呐，活得简单点好啊。可真到那个时候了，简单也简单不了了。再说了，人活这一辈子，如果过得简单，多没滋味啊。也对。
这人呐，酸甜苦辣，总有尝不尽的滋味。哦，两位小姐，差点忘了，有你们的信。给我们的信，写给我们两个的。我不认得字，反正是你们的。白宝洛小姐，给我的，是他，是那个学生兵的赵团长吗？姐，我上楼了。哎，你不吃了？吃饱了。说我们两个人到底是怎么了？在一起的时候老是隔阂着，可不在一起却又想着。难道你还不清楚吗？因为我们相爱了。有这么相爱的吗？因为你心里太坚持，像古人。你怎么还不明白啊？那是因为我心里有你。我心里更有你。六小姐，还吃吗？啊，不吃了。哦，那我收了。好，收了吧。很知足，红莲，我在哪儿才能见到你？我已经死了，你现在的生活已经跟我没有关系了。人生总是要面临生死离别，就算再好的爱人，也要有分别的时候。其实我们有过很多很多，这样已经很富有了，不是吗？你这么想。柳原，你要是再不爱我，我就要嫁人了。你不能嫁。晚了，我们现在就是做情人也做不成了。算了，我也累了，找个肩膀随便靠靠吧。还有机会，我想见你。怕是见不着了。我这一生都是在错过，都错过了。你走吧，我累了，我累了。刘素，老薛，赶紧给我订一张从上海到香港的船票。董事长，是香港到上海的船票吧？不，上海到香港的。火速把刘苏接过来。接白刘苏啊？哎，上海的船票可是不好买的嘞。我不管，你想办法吧。白刘苏电报。无比想念，船票慢托，起来香港，柳原。在那几
这次回来不是为了逼你结婚的，死生契阔，与子相约。算了，不说了，就想这么抱着你，我们看月亮吧。 刘素，明天我们去看房子吧。为什么要看房子？这里不是挺好的吗？我们总不能住在宾馆里吧？只要有情，哪儿都是家。 这边是花园，那边是会客厅，我们住这里。范先生，给你介绍一下，白流苏小姐。啊，你好，老苏。你好，我下去了。 明天一早，我就要走了。香港的日常生活都给你安排好了，徐先生会照顾你。那我去送送你吧。不要，我最受不了告别，你不会怨我吧？
英国公司那边，我不能不去。这也是我没给你许诺的重要原因。最长一年半载，我才能回来。一年半载，时间长吗？长，跟一辈子比起来。 就不算长了，把柴草捆得再紧一些吧。抬头看着那三星，高高的挂在门户之上。今天是什么样的日子啊？让我看见如此灿烂的日子。 观音菩萨，请保佑柳渊平安回来。
别哭了，孩子们。你们跟我走吧。奶奶，奶奶怎么了？奶奶已经死了。走。小心啊！来。哎，听说船是出了码头，可船才到了越南海，就被日本人啊给打沉了。是啊，现在到上海的船也停了。是啊，想不到香港十几天就被日本人给占领了。哎呀，真没想到这么快啊！这位先生。请问一下，你说的那艘船是去英国的吗？对对对，就是去英国那条船。那船上的乘客还有人活着吗？那肯定没什么好结果啊，我朋友就在船上，到现在都没消息呢。出去一下，拜托照顾一下这两个孩子。外面很危险的。是是啊。我马上就回来，拜托。你看。好的好的。我马上就回来，你们等我啊。不许睁开眼睛哦！不许睁开眼睛。莲莲，小小，你们阿姨呀，在给你们准备过生日。等一会儿呢，也许没有什么好吃的，但是你们呢，还是要感谢阿姨的一片心，知道吗？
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这是我见过的最美的生日蛋糕。来，吹蜡烛。哎，等等，秀秀，先许个愿，再吹蜡烛。可以说出来吗？说出来吧，我们一起分享。嗯，那莲莲也许个愿吧。那我的愿望是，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够活下去。莲莲，我们大家一定能活下去的。秀秀，你的愿望是什么？我的愿望是希望叔叔阿姨永远相爱。秀秀，你的嘴太甜了，让叔叔亲一下。来，我亲你一下。再亲阿姨一下。来，吹蜡烛吧。好，生日快乐！叔叔，咱家门口有辆军车。快上楼去吧。董事长，哎呀，是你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董事长，我一直打你的电话都打不通的了。哎，家里电话早就断了。哎，怎么开个军车来？吓我们一跳！哎呀，我是借来的啦，我是专程来接刘叔的。没想到你也在这里，哎呀，这下我就放心了。去哪儿啊？浅水湾。我记得第一次来浅水湾的时候，我们坐在车上翻山越岭，一路上看见土崖缺口露出森森绿树，偶尔还能看到一角蓝绿色的大海。真正到了酒店了，也找不到住的地方在哪里。我一个人跟在徐太太后面，平白的有一种陌生中的孤单，但还是能感受到那种和平时新鲜的暖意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喂，哥，哎呀，抓住啊！救命啊！刘叔，带孩子下车。走。老师，你们俩到那边去，快！没事，没事。莲莲叔叔，莲莲叔叔，他们姐妹俩把我当亲人一样，我却没有保护他们。这不是你的错，怪我。
当然都怪我，我都看见了，我看见子弹打中他们的身体，他们的血溅出来，为什么没有抓住他们？我应该抓住他们的，是我害死了他们，是我害死了他们。要怨，只能怨战争。怨战争？我怎么怨战争？我一个女人，我到哪里去评理去吗？是我们两个人害死了他们。好了，这不是我们的错。刘渊，我身上没有零钱了，我想去长途电话局给我家里打个电话。明天打吧，我想办法。还有，家里已经没有米了，因为打仗钱取不出来。我知道，刘素，我想问你，你是不是后悔来香港？干嘛问我这个问题？让你跟着我受苦了。我怎么会后悔来香港呢？只是我一想起连连跟秀秀，许下心愿说，希望我们大家都活着。他只是希望我们大家都活着。为什么他们不能活着？为什么要打仗啊？为什么要打仗？我恨打仗，我恨打仗。什么时候吃饭？我马上去做。Thank you.
等我回来，问你。陈哥，今天是不是没钱挣了？这雨停不了啊，就没钱挣啊。请问一下，柳原在吗？下雨没有活，他走了。那请问他去哪里了？没说，可能是回家了吧。谢谢啊。现在几点了？啊，晚上了。走，哎，你哪儿也别去，冰库比下面安全。香槟啊！我早就留好了，我早就想到白流苏和范柳园会有今天这样的大喜日子。等等等等，不管我这个门人当的好不好啊，总算办成了这件事嘛。徐太太，我和柳园能有今天，真是要谢谢你和徐先生，谢谢了。应当的，应当的。还有邱律师和诺伊，也谢谢你们今天为我们举行婚礼。不过我觉得，是不是应该先给我们娘家打个电话？
刘苏姐，我早就为你想好了，电话已经接通了，接吧，接吧，快点，快。喂，妈，我是刘苏啊。哎呀，都没了。我挺好的，妈，你好吗？妈，今天我要和柳元结婚了。什么？你跟柳元结婚了？哎呀，结婚了！妈，我是柳元啊，给您磕头了。等打完仗啊，我们去上海孝敬您。对，快了，您就等着抱小外孙吧。恭喜你们听见了吗？听见了吗？好，再见。哎，既然大家已经都讲完了，那刘苏和范柳元也要讲一讲的嘛。啊，对对对，这个要听，这个要听啊。刘苏，死生契阔，与子相悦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刘苏，你也要讲一讲的吗？讲一讲啊！讲一讲，讲一讲啊！我和柳元的姻缘，是因为整个城市的倾覆而获得的。我们在苦难中相知、相携，更相爱。我希望战争永远都消亡，希望我跟柳元的爱情就像这个城市一样，永不摧毁。喝香槟，喝香槟，好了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一起举杯啊！来来来。